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吃妙可蓝多奶酪棒，KT 猫巧克力，台球巧克力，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曲奇蛋，把它拿下来。这边有一个小哨子，一个小贴画，把它贴到手上。还有一个小糖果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小汽车曲奇蛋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小自行车糖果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插一个绿色，是一个眼珠糖，看红色是什么？奶酪棒。脚丫软糖，看看紫色是什么？蜂巢棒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超级巨无霸大汉堡。